我觉得大家有机会一定要去一趟川藏，所以说今天展售一台坦克300风铃铁骑版，22年1万公里，现在多少？我们出发看一下。它这是一个云南牌啊。 对，那新车买多少钱啊？好像30多吧。22年14000公里，我听姐的是说两边有离骚。对，风铃铁骑指导价27万多的，这个是一个8AT 的一个变速箱，220多匹的马力，22年4月出产的，可以马上卖吗？可以，有带一个我们隐形车衣。哎，其实坦克300的门是有异响，门一拉开就响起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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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这样子。外盘一扶就是乘梦想仗剑走天涯，前脚操作跟后脚操作它都是有的，2把锁，坦克掉头，分时四驱，好开吧？我弟的车。 好，标配一个我们的 AT 胎，挡风玻璃破啦。底盘没问题吧？底盘还没看，来顶一下，下面底盘护板有刮了一点，这边是就刮了，前面这边是有点小锈，当时可能有去过海边，但是护板是铁的，这护板应该是后加装的。它这锈是什么原因啊？没去过海边，属实不算严重。这个属于什么性质啊？地毯就是前排跟后排都有泥沙。那怎么定义的？泡水那是有玩过水吗？很毛够，坦克。 除了在城市开的那种不去越野的，它正儿八经就是称话就是新车出来什么样什么样。那假如这种风铃铁骑啊，这种有那种改装过的，有带 AT 胎呀，有带什么的，基本都是这个模样。换个角度想一想，如果你今天买回去，可能你也要玩，接受程度就高了。来吧，大哥，想卖多少钱？问一下我弟。怎么样，哥们？想卖多少钱啊？在这个21左右。搞不定。就咱这个底盘有点生锈，丢过水是吗？没有。我说的涉水跟普通的涉水是不一样，就是我们这越野车有淌过一些水，它就叫涉水，不是说在上面，是在底盘下面。那肯定会有。来吧，哥们，你想卖21肯定是达不到的，因为咱卖车会是卖一个行情的最高价。那你这边能最高能给多少？这个车子应该是19冒点的车子，我能要。你把电话给那个给我。你是说20这样子啊？20搞不定，开走。2个维度出发点，第一个维度是针对这1万多公里的行情，没有越过野的，20是随随便便都能到。但咱们这个车子是有一些轻度的越野，那它肯定会影响一些价格。价格我买它的时候也会因为价格而定夺是买一个 OK 的还是买一个这种小越野过的，所以咱们出的价格也算是公道的。今天能卖的话19冒一点，有话咱们直说。就今天如果说你可以卖，我们签合同就完事。感觉不能卖，价格有偏差，那再高我收不了，那就是收不了。所以第一点，我的成本价是公开透明的，不存在说我今天想多挣你的钱去跟你砍价来一个拉扯，没意思。我的意思在于说这行情能卖多少钱？如果说今天能卖，我能不能在行情基础上让你少亏一点？就这么个意思在。但你说想这个车子，比如行情价，他卖就是卖20万左右的车子，想让它卖到21是不可能。如果有这么高的毛利，不仅是我收了，他现在就是说今天先开回去，他有卖的话叫你们下去开。OK， 车我就这个价格是有保质期的啊。他明天就给你答复。开心合计。是多少？是好。跟我把车开出去，完以后跟我讲说要电话沟通一下，但有概率跟我在同行店里坐着跟我电话沟通，然后沟通完以后把车卖给同行，这么个意思在。但是没关系，看看什么情况，咱这干我车也得要文韬武略。哎，老板你好。哎，兄弟你好。我弟他是说要想卖10几万多一点啊，大家都差不多这个价格，你看看。如果说价格差距不了太大的话，我建议你把车开过来，咱当面沟通。车开过来是吧？对，因为既然价格都是相似度挺高的，因为咱报价也没那么含糊，能要就能要。行的话，那合同签个，车子留下就完了。具体是19多少？来一个比较好听的数字，19万3800。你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给他打电话。如果可以，他说19万3800能卖，我现在过去就20分钟就会到。先，前目前有2个场景啊，一个场景是跟我在同行店里面屁股干起来去门口给我打了个电话，然后进门，兄弟，海风出了19万3800，你能不能加啊？你能加我就给你了，或者说我加不上19万3800开过来给我啊，或者说他能加上19万3800，海风出了我硬要干他，这么个意思在。但19万3800这价格应该也算是到位的，咱们要有这份信心。我们这个价格宣告封顶，也许是什么戏太多了，别在家里躺着呢啊！来一个嘛？他是说19万5800呀，他保养他是10次，还剩9次保养，那这个就下一任车主在用了。我打比方，你过来买我的这个坦克300，我说他有9次保养，你给我掏钱，你还要吗？就是说有优势嘛。有一个附加值，但是不会加钱，所以说不会影响到我们的成交价。哥们，你听我讲，你直接问他19万3800能卖还是不能卖？能卖，你今天开过来，就这么个意思在。多了我不要，一句话的是。也要不了了。对，咱说话能要就能要，不能要就不能要。那打个比方说19万3800，他那个侧帐篷能不能拆？不行。然后油箱里面的油也有400-500公里。这个油我可以让你抽走吧？你就是19万3800。前提是今天能卖。好，明白。下是晚上的9点半，大哥把车开回来了，说明我的价格是宣告封顶的。感谢大哥，千里送车。这个打款怎么打？签个合同就打款了，成交价
多少钱19.380嘛这。个价格是不是宣告婚礼？我不知道，还不知道？对，哎呦天哪！成功拿下，谈个300，光仔风，谢谢。